来哟，又来了，来来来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来到筒子哥钓鲈鱼频道。今天我们又来到了大湖海钓场，我们今天也是钓傍晚的哦，期待今天有好的摇况。好，我们准备来去开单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们开好单哦，准备开始。哇，开门鱼哦！来来来，上来！哎，第一竿就有，开门哦！你打棒鱼呀！打棒鱼呀！来哦，开门哦！来哟，又来了！来来来。来，直接上来，再一只哦！哇哇哇！啊，再一只哦！来哟，又来一只哦！来来来，直接上来，再一只哦！来，再一只啊！哎，哎呦，又来一只哦！来来来，再一只哦！哇，这次比较大只一点哦！啊，直接上来，抽一抽，好，再一只哦！来了，来来来，再来一只哦！哇，大只哦！来来来，同志，出网子的时候进来，哎，不小只哦！哎，嘴边呢，来，再一只。哎，时间到了，收竿。好了，大家好，我们来看今天的成绩哦。啊，今天花花咬啊，像5只而已哦。来，我们倒出来，哎，今天5只而已啊，花花咬啊，5只。好，我们来拍照。好，来啊，看我们今天钓多少哦。来来来，今天就只有5只啊。看花花咬咯，我太难了、啊，有时候咬得好，有时候就是这样子。好，我们来去看这5只可以回多少，看有没有200块。好，好了，看我们今天回多少哦。来来来，啊，今天一点点哦，一点点，花花咬了哈。好，我们来去领工钱哦。好，好了，看我们今天领多少哦。好，谢谢。来来来来，哇，我们今天只有150块哦，3公斤而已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们钓完了，今天算是花花咬了，咬前半场，后半场就没什么讯号。我们总共钓了5只，回了150块哦，算是花花咬哦。钓鱼就是这样，有时候大咬，有时候就是花花咬。没关系，我们期待下一次有好的摇况。好，喜欢我的频道，请记得订阅、按赞、加分享。我们下一次见哦，拜拜。